我们前面把肺热直盛的肺热症中的肺热直盛跟大家学完了，下面我们再来跟它似乎有点像的，是叫做痰热壅肺。这是指的痰热，你看和我们前面那个症相类同的都有热，都是在肺。这个热里边加了什么呢？加了痰了，就是加有痰，也就是像我们刚才在说到的肺热直盛症，只是一个咳喘发热。如果说是一个痰热壅滞于肺的话呢，主要是由于痰热交接壅滞于肺，也是的引起来的肺湿侵肃，但是在它的病因上不一样。病因上不一样，就是指痰和热进行交接，痰热交接以后导致的是啥呢？阻塞了肺，阻塞于肺以后壅滞于肺了。壅滞于肺而出现的肺湿、肺湿侵肃，肺湿侵肃以后会出现啥呢？跟前面讲过的肺热直盛的都可以出现咳喘，就是咳嗽气喘。但是前面的咳嗽气喘伴随着有发热，它这次出现的啥呢？痰黄稠，就是可以导致的咳嗽、气喘、痰似黄稠的。你看前面没有说，前面那个症就是肺热直盛症，没有说到痰黄稠，也是咳嗽气喘，但是这里边就伴随着有哪一个症状了？它伴随着有痰热现象，伴随着痰热现象，这时候它的舌苔和前面肯定不一样。前面是舌红苔黄，这肯定出现舌红苔黄啥的，黄腻的。前面脉象是涩的，这时候脉象就是有啥呢？滑涩的，就是出现了有这个痰热之现象了。这些症状呢，我们把它叫做痰热壅肺了。所以说有的时候呢，咱背的时候看你从哪一个角度背，你把这个它的含义你真正的理解清楚了，你后面的症状呢自然而然的也就出来了。大家来看一下，你看这个痰热壅肺痰热壅肺可以出现咳嗽气喘。那前面我们讲到的肺热直盛不是也出现了咳嗽气喘吗？胸疼气粗等等你看这里边有一个不同点，喉中痰鸣了，喉中有呼噜呼噜的呢呼噜声，咳痰是黄稠的，量是多的。也就是这时候我们常说的，实际上它的分泌物你看开始多了。你看和肺阴虚就要鉴别，肺阴虚是分泌物减少，津液不足嘛，分泌干咳无痰，痰沙而黏，艰涩难卡。它这是咳嗽痰黄，严重的话，你看出现了咳吐脓血腥臭的痰。这实际上我想跟大家说，相当于西医所说到的大叶性肺炎，像肺炎、大叶性肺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脓肿，像这些疾病胸疼发热、口渴，热症那伴随着有大便秘结、小便短赤，像这个症状，人家肺热直盛的话呢，也能出现这个症，但是它的舌红苔黄腻就是不一样了，就是这时候它的舌苔是腻苔。注意一下，这是你要看舌头了，你咋断定它是一个痰热壅肺还是肺热直盛呢？拿舌头看，舌头是你要看望诊，舌苔是黄腻苔，切脉脉象是滑涩脉。如果说脉象是涩，
那是热症，没有痰象。如果脉象滑，啥叫滑脉？如盘走租嘛，来盛去衰叫滑脉嘛。缩脉一息5到6次以上的叫缩脉嘛，就是跳得又快又有华丽的，那么叫做滑缩脉。我们下面这些呢，你说前面这些呢，你比如说咳嗽，听嘛，我们讲到的四诊来，你先听它的嘛。咳嗽、气喘、身粗、胸闷，胸闷是咋咋知道的？问嘛，闷不闷，疼不疼，咳的是啥痰，他病人就会告诉你。所以你在这个时候治疗的时候，你想对于这个病啊，它有痰热之象，所以说在治法上啊，你就要给它要清热，清热化痰。这时候一定要把痰呢要给它取出去。所以我给大家推荐有一个方子叫小线胸。小线胸汤是由3个药所构成的，全瓜蒌、半夏和黄连，这3个药是用于痰热。人家这个方子是治疗痰热皆于胸的嘛，方子就是治疗痰热。那我们现在是痰热壅肺了，导致的肺部的症状为主者，咳嗽你要注意，我想在这跟大家再简练，咳嗽、痰黄、舌红、苔黄、脉象滑缩，就是出现这些症状者，出现这些症状，也就是我们常说到的辩证要点吧。咱们大家如果下面有一些学员有说的话，他们是后面有一个辩证要点，就这个咳嗽、气喘、舌红、苔黄的脉象滑缩，那你就说它是一个痰热壅肺的。你像比如说我说到的瓜蒌啊，你像瓜蒌啊、贝母呀等等，这些都是很好的一些清肺或者说叫做清热化痰药。甚至还有说讲到的有福海石呀，像这些药我们来治疗属于痰热壅肺的。下面呢，我们在这个痰热壅肺以后讲完了，我们来注意一下刚才我们学到的痰热壅肺和肺热直盛它2个症状的鉴别。你看这2个的症状都一个是痰热壅肺，一个是肺热直盛，相同点都有咳散、痰黄等等这些实热的症状。咳嗽痰是黄的，这样注意一下。如果说痰热壅肺，你看这里边就总结得很好，痰和热都很盛，痰热俱盛，那就是说在这里边说有痰的现象。你说我咋知道它有痰嘛？咳嗽痰多不多？黄的嘛，稠的嘛，这个就叫做啥呢？这个就叫做痰热俱盛。但是像咳嗽痰黄稠量多，你到如果说是属于肺热直盛的，这时候痰的量啊不是很多的，所以说热重而痰少，苔黄脉象缩，这是苔黄的脉象缩。所以也就是说痰热壅肺多了一个啥呢？多了一个痰热的症状，就是有痰的症状明显者我们加上。那同学说我们从理论上这样子分，实际上我们在现实当中呢也是的，肺热的话清泻肺热，如果有痰的话，那就要选用清热化痰药、清热祛痰药，或者叫做清热地痰药，来选用祛痰作用比较强的一类的药。这是我们讲到了痰热壅肺。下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寒痰阻肺。实际上我们在学习的过程中，大家来注意一下黑板，你看这儿痰热，有痰热也可以说有热痰，热痰下来紧接着就有啥呢？寒痰。有热的就有凉的，有寒的，都犯在肺，但是痰的性质，注意一下，它的痰的性质呢是不一样的。也就是说，什么叫做寒痰阻肺呢？由于寒痰交阻于肺，肺湿宣降，它的冰降
主要是由于寒痰交接。寒痰交接阻淤于肺，而影响到是啥呢？影响到肺湿。大家有时候在学习过程中要注意咬文嚼字的。你看啊，如果说痰热壅肺的话，它主要的肺湿清肃，我们用清肃2个字来说。你看，甚至我们讲到的这个痰热壅肺，痰热壅肺的话也是讲到的肺湿清肃。如果说呢是外邪犯肺，影响到肺胃，可以说肺湿宣降、肺湿清宣。如果说是寒痰的话，一般来说影响到的是肺湿宣降。肺湿宣降，这时候又可以导致哪一些症状？导致的咳，叫我说呢是痰。咳痰稀，咳痰痰是稀的，是一些什么现象呢？寒痰现象，就临床上它又可以表现出来的这个寒痰的这一些症状，咳嗽痰多，耳色白清晰的话呢，属于寒痰组织。你要注意，这是属于热痰。热痰交接影响到肺湿清肃，那么这是属于寒痰交接阻淤于肺，影响到肺。你看，都影响到肺，就是邪这个痰寒热性质不一样，表现出来的症状呢又有差别，下面我们来看，你看寒痰阻肺啊，它也是咳嗽气。那么导致的寒痰阻肺，你有可能是啥呢？它本身就是一个痰症，本身有痰症的病人，或者我们又常说本身就是一个慢性支气管炎，它又受了风寒，或者也有可能是啥呢？你长期的外感风寒之邪，长期的，你像我们说到了冬天了，你又不戴个口罩，冷空气这吹的，导致的感冒咳嗽了，导致感冒，久而久之的话呢，寒从内生以后，寒阻滞于肺导致的，你像导致的有咳嗽、气喘、痰多色白。注意一下，喉中哮鸣，有胸闷、形寒、滋冷。你看寒象出来了，有寒象了。像我们刚才说的痰热壅肺，病人发烧呢，发烧胸疼，舌红苔黄。你看这个舌头是啥呢？舌淡苔白腻，那前面是舌红苔黄腻，你看一个是白的，一个是黄的，不一样。一个是红的，一个是白的，苔一个是白的，一个苔是黄的，这不一样。像脉象是乳缓或者说滑，也有说的脉象是弦滑等等哈。但是呢，痰热壅肺的话呢，脉象是滑涩的，因为它是热症，脉象跳得就快。这是我们谈到的寒痰阻肺。我刚才说的那有大多数是见于啥呢？素有痰疾，有外受寒邪。像临床我们多见得上的，到了冬天呀，而引起来的呼吸道感染。我们来看这儿，痰热壅肺是叫着痰热壅肺，属于呼吸道感染。实际上呢，寒痰阻肺呢也是属于呼吸道感染，但是你治疗的方案就不一样。刚才我们在这儿说到了，是属于痰热现象，应该是清热化痰。如果说是寒痰，我这儿不是第一次讲到。你像我在讲到的问诊的时候，我们说问咳嗽、望分泌物的时候，痰有寒痰、热痰、湿痰、燥痰等等之分。实际上在这块呢，又是一个具体的体现。那么至于寒痰的治疗啊，我们就要给它要温肺。注意这话，温肺。温肺化。我想给大家推荐一个药，
2个药也可以，像常常选用的干姜，不用生姜，生姜也可以用，但是生姜不如干姜作用好。生姜、细辛。那么要说寒痰啊阻郁肺，临床上由它俩所构成的，参与了一个著名的方子叫小青龙，好像有这么一个现成的中成药呢，有这个现成的中成药。你像临床上我们有那个中成药，什么小儿咳痰饮，小儿什么止咳化痰糖浆，像这些呢，你要辩证的，像我们说，你看带小孩，有一些小孩感冒咳嗽，你要看他的分泌物流的是清鼻涕还是黄鼻涕。如果说是黄鼻涕的话，就是说痰热壅肺症。如果说没有黄鼻涕，光是发烧咳嗽喘，那是肺热啥呢？执症症。如果咳嗽流清鼻涕又怕冷，那是啥呢？这个寒症嘛，那是选用小青龙汤啊等等。还有一个方子叫灵甘五味姜清汤，可以选用灵甘五味姜清汤，也可以选用三子养清汤。所以寒痰阻于肺而导致的病症状，所以寒痰导致的，这是我们说讲到的寒痰。大家还要在这里要注意一点，辩证的过程中，如果说痰稀，你看咳嗽痰是稀的，那叫做寒饮伏肺，叫做，也就是说痰稀的话啊，所以寒饮伏肺，那就是我们这里边介绍的小青龙汤啊，像灵甘五味姜清汤啊，这些我们都可以来进行治疗。假如我们说呢是属于一些痰稠者为寒痰阻肺，就是你要看它的痰的稀稠。如果说稀痰叫寒饮伏肺，如果说是稠痰的话叫寒痰阻肺，稍微有一点这差异。差异上呢，就是用药。你如果说寒饮的话，确实要以温为主；如果说是寒痰的话呢，我们要给它要清热化痰了。就是在后面讲到的治疗上呢，稍微有这么一点差异。再说呢，有人说又不寒又不热的，寒象不太明显的，以咳嗽气喘，就是一个啥呢？咳喘痰多色排。无寒热之象，就是没有寒热，没有怕冷呀等等这些，就是一个啥呢？就是一个咳、喘、痰多、色白，我们又把它叫着，这时候又叫了个名词，它叫啥呢？叫做痰浊阻肺。你看这里边要注意一下呢，如果说有寒象，那叫寒痰阻肺；如果有热象，叫热痰壅肺；如果又不寒又不热的话，痰多色白，叫痰浊阻肺。像我在这跟大家写一下，痰阻肺的话，我们常用的著名的方子叫二陈汤，可以选用著名的。啥叫二陈汤？陈半夏、陈橘皮嘛。如果听过中药学的话，我们平常的日常生活中多吃点谁呢？陈皮就是橘子的皮，它有很好的这个燥湿化痰的作用。这是我们讲到了这个寒痰阻肺了。下面呢，我们再来看一下隐停。这个隐停啊，隐停在哪儿呢？隐停于肺，就是隐停于肺。隐停于肺呢，它没有停在的具体的肺上，就叫着隐停胸胁症。隐停胸胁症，我在前面在讲哪一块的时候呢，讲到的津液辩证。在津液辩证里边呢，我们曾经学到了个啥呢？学过一个叫做悬饮。
眩晕病啊，就是指的这里边所说到的隐停胸胁症。什么叫隐停胸胁呢？就是水饮停于胸胁，阻遏气机。就是水和饮，水饮停于胸胁，又阻遏人体的气机。像我刚才，实际上呢，这个病症啊，咱们中医叫着眩晕，实际上就是现代人常说到的，相当于西医所说到的胸腔积液，就是也说到的像渗出性的胸腔积液、渗出性胸膜炎，就是渗出性的胸膜炎，把它呢中医叫着一个水停胸胁。水停胸胁的它的这个病机啊，是水停于胸胁后导致了气机不畅，阻遏于气机，阻塞气机以后导致的胸廓饱满，因为隐停在这儿呢，胸胁胀闷或者说疼痛，兼有啥症呢？兼有隐症。我们是讲到了津液辩证里边的有痰症有隐症嘛，它是兼有这个隐症的这个情况。所以我们前面刚才说到的也曾经提到了这个眩晕了。下面我们看一下它的临床表现。像这个病啊，随着这几年来得这个渗出性胸膜炎，就是肺结核病人的增多，这个病呢现在有上升的这个趋势。因为这个肺结核的早期的病人，他往往可以出现的这胸腔积液。你看他的临床表现是胸廓饱满，就是胸廓饱满，就是由于水停在那嘛，好像有人说啊，是不是这胖了？它容易搞成混淆胸廓。但是有一个特点，胸胁部胀闷或疼痛。胸和胁就讲到胸胁部位啊，因为水实际上是停在哪呢？停在这个胸胁部位，水是往下走的，水是沉的，所以说是在胁肋部位胀满。那也有说，那我生气了有胸胁胀满，但是你要伴随它有啥呢？随着呼吸和咳嗽以及转侧时牵引疼痛。你像这些人咳嗽啊，你要我们一般来听，他咳嗽都不是咱讲到的正常的那咳这种咳，他这种咳，因为他这一咳以后，呼吸一撑开，牵扯性疼痛，所以说这时候病人咳嗽的这种咳，因为你这一咳以后，肺气一张开，人一呼吸以后，人在呼吸过程当中呢，胸膜腔啊，它随着一种牵拉。胸腔内有少量的液体起着润滑的作用，当你渗出液增多以后，水在这压迫，就会影响到肺的啥呢？肺的张开。这时候呢，肺就张开呢就困难，因为肺就不张了，所以往往的可以导致病人长期的就会导致肺萎缩，尤其是在肺的下角这儿，肺的右下角就刚才说胁肋，你看讲到胸廓饱满，胁部。在这块呢，以胁肋胀疼为主，而且是一般来说，看是哪一侧积水了，哪一侧积水的话，哪一侧的胁肋胀满疼痛，甚至呢伴随着头昏目眩。哎，这怎么能伴随着这个头昏目眩呢？主要是由于水饮内停，你阻塞于气机，清阳不升，就是阳气呢不能够升举，导致的是头昏目眩。这时候大家再来仔细断一下，断什么呢？看一下它的舌苔，舌苔是苔白滑的，脉象是啥呢？沉旋的。如果我们刚才说到的啊，你怀疑它是肝气郁结，如果说是肝气郁结的话呢，它脉象是啥呢？旋的，但是绝对不会出现呢苔是白滑的，而且这种病人呢也不会出现咳嗽。实际上在这里呼吸咳嗽是讲的。他的呼吸运动啊受限，这个是所以我们中医把它叫着啥呢？眩晕。西医把它叫着胸腔积液，也叫着渗出性的胸膜炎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要治疗的方法，西医治疗的方法是抗结核，那然后呢给他药消炎。中医呢，可以要给他药利水。
但是我对这个病的认识啊，如果说我们下面的学员，或者说我们的周围谁得了这种病了，或者说咱们的周围的朋友谁，上我倒觉得是中西医结合，因为中药的抗结核的药呢，不如西药的抗结核药的效果明显。一定要记住这句话：中西医结合治疗方法来进行治疗。这是我们谈到的这个隐庭胸胁。讲到隐庭胸胁这个病啊，我想给大家说一个我们日常生活中的一个保健意识。所以说痰不能随地的吐，所以有的人像在街上呢吃一些凉皮儿，那汽车呜的一下子这个尘土飞扬的，那么这个时候尘土当中可能就有结核杆菌了。结核杆菌这么一漂浮，好了，落到你的凉皮儿上了，或者说落到你那个砂锅上了。但是尤其是凉皮儿，因为热物还能把它能杀灭了，所以我们就要注意这个问题。当你这个感冒的时候，或者是有外界环境不太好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戴上口罩。还有一个给大家说的，饭前便后要洗手。所以说不定哪一块这个结核病呢，主要是通过呼吸道感染来的。咱们国家呢，在前几年啊，结核病发病率下降了，这几年呢有上升的趋势。所以上升的趋势的，我和一些大夫呢进行一些交流，主要的和环境的污染有一定的关系。另外呢，就是有一些结核的病人，他不能正规的到结核病院去进行治疗。那么这些结核病人呢，感染了这个结核杆菌，随地的吐痰，随地的吐痰以后呢，就会影响到这个结核病的这个传播。像我们在临床碰到的很多的一些患者来了，都到了肺都空洞了，注意一下，肺都空洞了，就早期的渗出性胸膜炎症状都没有出现，直接肺上就是一个大窟窿，肺上就是个空洞了，空洞嘛就形成一个坑。所以我们说呢，大家一定要注意的，一定要注意个人的这个卫生，个人卫生一定要防范的。如果说你看谁呀，消瘦呀，像人的消瘦呀、全红呀、骨蒸潮热、盗汗呀，那这些症状呢，你叫他建议他去查一个啥呢？查个结核菌素去，就是查一个啥呢？把痰里边查一下，看有没有结核杆菌。所以这是一个啥呢？实际上是讲到这个结核实际上是一个传染病了。那么我想在这说，中医所说到的隐庭胸胁，实际上中医叫悬隐，西医就叫做胸腔积液，或者说叫是结核病的早期的最轻型的。所以我想说啊，如果说我们咳嗽、胸闷、喘息、呼吸受到了限制，最好去查个痰。最好现在检查设备也很先进了，我们做一个啥呢？做个 X 光线去查一下，去透个视，好好看一下我最近咳嗽，你去查一下，早期发现，早期治疗，那么它的治愈率呢就比较高，而且病情发展呢控制了它的病情的发展。这是我要在这儿呢给大家讲一下呢这个隐庭这个胸胁的病变。尤其是说我们说年轻人在外边打工着，你出现咳嗽的话，时间长不太好，胸胁胀满的话，去做一个相关的检查。不能光说我们中医有一个望闻问切，什么都全部依赖的中医的望闻问切，我觉得不是一个科学的态度。这是我们这一节课啊讲到了一个痰热壅肺。像痰热壅肺啊是呼吸道感染性疾患。如果说呢在这个痰里边呢有寒痰的话，还有寒痰阻肺。再下呢我们了解一下，这个是作为了解隐庭胸胁。关于这节课的内容我们就介绍到这儿。岐黄学社，中医文化传承先行者。